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花哥。我发现有一件事大家居然都忘记了，在4月15号的晚上，服务器崩溃了。大家还记得这件事没有？当时我们在打副本，然后第一次进去之后呢，我们打到狙击阵地这里，忽然间队友就跑到 B 线去了。打个副本还能有 B 线，这就造成了我们无法完成集合点，所以说只能退出去重新打。当时喇叭上全是在骂 WY 这个公司的，骂的那就一个爽呀。后来我们怎么进去的呢？我的亲弟弟咖喱棒他退了队，然后我们四个居然都进了他，只是咖喱棒不在队伍里。我去，这也能行？后来我们打到幻境穿梭这个任务点这里，结果呢我们又不能继续下去了。然后我的室友玲玲她就退了队伍，她退了之后我们居然又能接着打了。但是我的室友玲玲她没有领到最后的奖励，我跟另外两个队友领到了最后的奖励。说实话，这个不给补偿真的是太坑了呀。好的，更新之后五连抽小趴就抽了一次，因为我只有546个配方彩印，看看给的什么。5典藏的护甲还有头盔，然后再给一个1典藏不是雨战的 KS 机。这个护甲呢加了550精通度，头盔加了55。这么看来这个五连抽给的东西其实还是不错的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枪居然加了250点精通度，这听着咋那么不好听呢？ OK， 最近呢小趴遇到了一些奇怪的事情，居然有人假借小趴的名义担保买金条买号。之前有个人买号说我在验号，我他喵在撩妹子，他说我在验号。后来就有一个人买金条说也是我担保，我咋不知道这事儿呀？不是，买金条咋买呀？我也想买呀。小潘最近穷的辐射高校都打不起，我连一把电弧枪我都买不起了。然后这个人接着又说，嘿，就知道是个骗子，说是担保人是你，让我别不信，还说先资助他点金条，做了无人机再给我。哟，这不就是那啥行为吗？我去，骗子真是太可恶了。大家记住哈，小趴只有一个号，秋日森林大区，叫做解说小趴，别的区别的 ID 全是骗子。好的，又到了这个转金条的环节了。刚刚说转金条，最近有人一把 MP5 普通的挂了36万，这能卖出去吗？卖出去会不会被查呀？小趴我也想转金条呀。然后就是辐射高校，小趴现在在白银140名，只要我在7分58秒内通过100层，我就能上黄金。这个好像很难用，我们去最快的是120层，用了6分40秒。然后如果你想上黄金，必须在8分6秒内通关100层，然后如果想上钻石呢，必须在5分30秒内通关100。如果你想上白银的话，必须在1分54秒内通过99关，也就是说你必须通过98关以后，然后在99关1分54秒以内通过。秋日的竞争压力真的是大。我是小趴，下期再见。